大家好，我是大千，我在全国最大的二手手机批发市场，每天为大家提供最真实的拿货行情。苹果全系列的二手手机行情都有些许下调，我来给大家一一的总结一下。国行14 Pro Max 128G 98芯的原装亮机，就是这种高保修的，我们的拿货行情是7000米。256G 的拿货行情是7800米，512G 的拿货行情是8800米，1TB 的拿货行情是9600米。14 Pro 128G 的国行亮机目前拿货是6000米，256G 是6900米，512G 是7900米， 1TB 的是8700米。14 Plus 128G 我们的拿货行情是4900米，256G 是5500米，512G 是6400米。下面这台是美版的14 Plus 128G 黑色全新仅激活充电一次的一台机器，这个机器是一个开了卡槽的，也就是一个美版之前是没卡槽，然后是拆机动了主板开的一个双卡双待。像这种机器我们的拿货行情是4680。国行14 128G 的原装亮机目前的拿货行情也有一些下调了，比如说 128G 的我们拿货行情是4350， 256G 是5100米， 512G 是6200米。13系列的掉价比较严重，比如说国行的13 Pro Max 128G 的亮机已经到了5600米， 256G 到了6100米， 512G 是6600米， 1TB 是7100米。13 Pro 128G 的亮机是4900米， 256G 是5400米， 512G 是6100米， 1TB 是6400米。13 128G 的亮机是3600米， 256G 是4100米， 512G 是4500米。13 mini 128G 的亮机是2800米， 256G 是3100米， 512G 是3600米。12系列的行情没有太大的变化，比如说12 Pro Max 128G 亮机是4200米， 256G 是4600米， 512G 是4900米。接着是12 Pro 128G 的亮机是3600米， 256G 是3900米， 512G 是4200米。iPhone 12 64GB 的亮机是2400米， 128G 是2800米， 256G 是3200米。12 mini 64GB 的亮机是1900米， 128G 的亮机是2100米， 256G 的亮机是2500米。11系列的行情更加没有变化了，比如说国行的11 Pro Max 64GB 的亮机是2500米， 256G 的亮机是3200米， 512G 的亮机是3500米。11 Pro 64GB 的亮机是2100米， 256G 的亮机是2700米， 512G 的亮机是3100米。接着是 iPhone 11 64GB 的亮机是1700米， 128G 的亮机是2100米， 256G 的亮机是2400米。国行 XS Max 纯原装亮机 64GB 是1700米， 256G 是2200米， 512G 是2500米。 XS 64GB 的亮机是1200米， 256G 是1700米， 512G 是2000米。 XR 64GB 的亮机是1300米， 128G 的亮机是1600米， 256G 的亮机是2000米。iPhone X 64GB 亮机是1100米， 256G 的亮机是1300米。以上机型的拿货行情，它的一个机况的标准是98芯纯原装无拆无修国行的。如果是对二手机器的要求没有那么高，比如说不需要要求外观非常高，有一点小磕碰小瑕疵，或者是换过电池修过这些后玻璃啊，只要不是修主板这种大问题，其他的都能接受的兄弟们，这种机器的行情的话要比刚刚的行情少一个大几百甚至一两千都有。这期视频主要是给大家分享最新的行情啊，就不给大家分享朋友圈的一些优势的机型了。大家如果想了解任何机型的行情，可以关注我，并且在评论区留言，我会一一的回复大家。感谢兄弟们的支持。